切到位是吧？搞个几米的，搞个4米的了。那就是那些衣服。让他上溜。意思是这就。好，多了。太多了，你别顶住嘛，哎，你看，你当然搞到我这里面没透过气啊，你就拿我气。那无所谓了。打这个嘛，应该打倒掉了。我们要加点干，我操！